10月20日下午1:19，干！我超讨厌我一个同事，我们同事很多人，我超讨厌其中一个同事。天啊，不会拽三小哎、欸，他拽三小啊，超不爽的。那什么脸，这是到底做人有需要这样吗？其他同事都没有，就他。而且他是来自那种，就是他是格拉斯哥人，但还有那种文化渊源，是那种他那种文化就是欺压、不平等、很退化的那种文化。然后我就觉得，是怎样？是一定要有那种文化才知道怎么欺负人，是不是？其实也没有很欺负，但就是拽屁呀、啊，就是很。这是不行哎、欸，这是没被欺负过就不知道怎么欺负人，然后呢，自己来自那种文化的话，就很知道要怎么就是上对下，是不是？干，真有够恶心的，这是一堆北七，一堆北七，什么态度啊？垃圾。好好吃哦！我要道歉，我不应该觉得是文化的关系。虽然他们的文化很糟糕，但文化就很糟糕，很垃圾啊！但我要道歉，我不应该觉得是文化的关系，应该就是人的关系啦，纯粹应该是人的关系。对不起。谢谢大家收看我2023那年在格拉斯哥的日志影片。我写了一本小说叫《次等空姐》，大概10万字上下，已经全数上传到静文学的页面了。如果有出版社愿意出版，请跟我联系，谢谢。